全新海信500真空魔方。先简单下个结论，就这个配置，这个做工用料，你让其他家这个价位段的冰箱还怎么卖？首先，它的深度598毫米，底部散热，顶部和两侧呢都不需要留缝。咱买零线冰箱不就是图的这点吗？它的颜值啊，嘎嘎高。那打开看里面。全金属的导冷板，大家都知道的，金属的导冷性能比那些塑料、玻璃可强太多了，这都是实打实的用料成本。SPA 家的主动式除菌净味，它就相当于给冰箱里面装上了一台空气净化器，让你在任何时候打开冰箱门都没有异味，而且从上到下全是感温探头，足足有7个。那看这里，这么大的果蔬抽屉，蔬菜水果啊全部都搞到里面，保鲜效果会更好。下面的干湿抽屉、变温抽屉。连这些门板呢都做了双层的加厚，做工用料可以说是相当扎实了。还有它的真空保鲜科技，这个咱们后面再细讲。那它右下角的这个区域呢，是它的88升独立宽幅变温空间，能够变成冷藏区，也能够变成冷冻区，你想要几度就设置几度，而且还有零下31度的急冻冰鲜功能，快速制冷不结冰。避免营养流失，影响口感。不是啊，哥们儿，我看了半天，这不就是海信璀璨510的青春版吗？璀璨510卖多少钱？快7000块钱了。你4000多块钱的冰箱，你给我看这个？那一台冰箱最重要的就是保鲜能力，而保鲜能力这一块，除了控温控湿，就是控氧了。它海信500真空魔方售价仅仅是对方的1/5，它的保鲜能力呢，却一点儿也不打折扣。那咱们在这儿呢，就拿车厘子来给大家举例子啊。这种又贵又不容易储存的水果，最考验冰箱的保鲜能力了。我们拿了2盒刚买的新鲜车厘子，一盒呢是暴露在空气中的，另外一盒放进了真空魔方盒里，然后抽成了真空。这个啊放了3天，放在外面的车厘子呢已经没法看了，而真空保鲜的车厘子呢依然是新鲜如初的。我们请办公室的小伙伴们都去尝了一下，他们竟然都不知道这是3天前的车厘子。而且真空保鲜袋和真空盒还有一个妙用，比如说咱们第2天要去露营了，那么前一天腌好的肉、准备好的蔬菜、沙拉就可以直接放到里面去，抽真空去保存，哪怕咱车里没有冰箱，也不会损失肉的口感。以及拿来保存各种的海鲜啊、水果也是极其方便的。